大家好，谢谢你愿意观看这支影片，一起来了解有机稻米的真相。近年来，有越来越多消费者支持有机农产品，不管是有机商店、气作小农，甚至是优质的大品牌，都渐渐投入友善耕作。但事实上，全台湾有机与友善的耕作面积还不到总耕地面积的3%，尤其是占耕地比例最高的稻田，更有99%以上都依然采用代代相传、以喷洒农药与化学肥料为主的惯性农法。这些农友都非常纯真以及善良，但在大环境的结构下，他们无力转型有机种植，所以关于食品安全、生态永续和降低排碳，农友们往往就只能望洋兴叹。但现在，我们终于找到方法，让有意愿的农友能够顺利加入。从2021年开始，我们一分地一分地的邀请地主，一块田一块田的洽谈稻农，表示我们愿意提供免费的有机耕作指导，并承诺以相对高价来收购他们种出来的友善稻米。虽然一开始大家半信半疑，也对收成毫无信心，但经过一整年的努力，我们终于幸运地增加了农友们的收入，也让一公顷多的稻田从此不再喷洒农药与化学肥料，让地力得以恢复，生态得以丰富，更让台湾农业又朝低碳永续的目标迈进了一步。而我们的下一个计划，就是继续洽谈北面与西面大约共7公顷的稻田，让这个有机转型的任务能够年年扩展下去。多买一包友善米，多出一块友善地，只要您愿意一起支持，友善耕作的面积就有机会突破1%，甚至最后成为那令人感动的99%。1到99，吃米救地球。如果您愿意更进一步了解计划，请扫描这支 QR code， 一起透过扩大友善耕作面积，来让地球获得更多喘息。再次感谢您的观看，也欢迎分享这支2分钟的短片，让友善土地的美好故事能传送到台湾每个角落。